今天的任务是带你们体验南方的秋天。走，背心短裤，晒爽入秋。你看一下你打到了吗？不好意思啊。秋天的第 N 个冰淇淋，太热死了，这两个。还是热到去商场蹭空调。行，差不多了，可以走了啊。不行啊，出汗了咋了？你是不是生怕别人不知道我们是来蹭空调的？你别想，不是买空调的。哎，我告诉你，这舒瑞系列中央空调挺好的，蒸发器能自清洁，温度湿度还能自己修正，还有格力变频电容技术，低负荷能效果，低负荷条件下节能能达到60%。给你家来一个。什么东西啊？我100多米。不是什么东西啊？晚上可以去海边吹吹海风，真舒服。再装个格力空调就更舒服。你把整个地球都装成空调了。得装，真热呀！来瓶给你冰可乐。这就是南方朴实无华的秋天。太舒服了，这里不想回家了。睡吧，这咬死你！今天早上起来瘦3斤。真的吗？真的能瘦3斤？我不信。人都干了。